烦死了。怎么了舅？这每天都睡不好。你昨天晚上又没睡好？是啊，你说这耳朵里一直嗡嗡嗡的响，这怎么能休息好呀？怎么回事啊你？要不你去医院看看吧，我都跟你说几次了，你也不去，你再这样下去，万一有个什么，你不是也受不了吗？这能有什么事儿呀？我不去医院，去了医院一会儿挂号，一会儿排队，一会儿检查，那烦都烦死了。你呀，真是没办法说你。要不这样吧，你在这2天看看，如果还是有这个情况的话，我建议你啊，去医院看看。行吧。我饭给你做好了，你快去吃吧。行，你先去上班吧，一会儿我自己走。行。不是，嘿，伙计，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又给哭上了？强东，我今天去公司被辞退了。辞退了？因为什么呀？你不是在你们公司干得挺好的吗？不是还经常表扬你？这怎么说辞退就给辞退了？强东，你说什么呀？你说什么？我没听见你刚才说什么，你再说一遍。我说你怎么回事？我哪知道呀，我就去公司，直接就被老板叫到了办公室，说我不让我在那干了。不是，圆圆，这是不是因为你耳朵的毛病啊？我知道了。刚才我跟你说话，我说那么一大堆，你居然给我说我说的是什么？这是不是你老板经常叫你？你是不是没有完成你老板给你的要求啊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最近耳朵里经常出现异响，嗡嗡嗡的，我根本都没心工作。要不这样吧，我看也挺严重的，你就听我的，我们呢去医院去看看到底怎么回事。你不能因为你不想去，万一得了重病，这可怎么办呀？这耽误了最佳的治疗时机。你说这以后万一你成了聋子？好吧，那我收拾一下，明天我就跟你去医院。收拾什么？现在就去，他明天再去。就这个黄色的东西，这个叫耳钉。这幸好你来得及时，这容易引起将来之后这耳朵容易引起炎症。不及时治疗的话，它可能会变成聋子。对。这医生，之前我让你来治疗，你不来治疗。行了，其实没有什么事儿。行了，现在好多了吧？是啊。你还不该谢谢医生？这瞬间就感觉听不清楚了，这也不嗡嗡作响了。谢谢医生啊，那我们先回去了。行，待会儿呀，您记得拿药。行。